经中央军委批准播出的思想解读类融媒体片《淬火》16号晚播出最后一集，其中披露了解放军空军成体系远海远洋训练的真实场景。空警500歼16再次亮相，大型高空无人侦察机无侦7的训练画面则是首次公开。作为新制作战力量，解放军无人装备近年来多次出现在绕台岛巡航等实战化演训中，发挥了哪些关键作用？来看报道。16日晚播出的《淬火》第6集《同心奋进创一流》中，讲述了解放军空军开展的一次远海远洋多机型协同训练，首度公开了我国大型高空无人侦察机无侦7的高空飞行训练画面。影片中，空警500预警机、轰6K 战略轰炸机、歼16战机和无侦7组成编队起飞赶往目标海域，协同完成海空封锁。报告指挥长，发现2架来袭战机，持续跟踪监视。报告指挥长，发现导弹来袭，方位多5四。1号迅速回撤，快速下降高度，电子战飞机增强干扰功率。发现导弹来袭后，担当空中指挥部的空警500预警机迅速下降高度，歼16迅速前出，沿飞机来袭方向搜索战机起飞平台。报告指挥长，对方未再次开启跑控雷达，定位失败。目标航向1.2多高度，无侦7前推搜索。凭借高空、长航时等优势，无侦7突进敌人的火力圈，快速捕获目标踪迹，并获取信息上传至指挥所，为空中待战机群展开行动提供有力支撑。目标信息已确认，数量2，坐标已上传。收到作战信息，轰6K 发射反舰导弹。与以往无人机通常为单独执行侦察任务不同，无侦7首次在训练中亮相便融入体系，与多机型协同作战。时事评论员秦真向深圳卫视分析，影片中的演训还原了多机型协同作战中的复杂情况。当遇到有人机无法处理的战况时，无人机利用其生存率、战损比、消费比上的优势，代替有人机执行侦察任务，增加了打击的隐蔽性和突然性，大大提高体系作战能力。此外，无侦7与轰6K 的组合不仅展示了高科技武器装备的优势，更体现了现代战争中战术灵活的重要。无侦7的高空侦察能力与轰6K 的远程打击能力相辅相成，也使得整个作战体系更加高效。上百公里的跨度，找到并看清对方。我们通过全新的算法，不断升级的装备、情报获取能力，不断突破时间的计量单位。作为中国自行研制生产的最先进高空无人侦察机之一，无侦7在2021年中国航展上首次亮相后，凭借巨大的翼展、特别的气动布局以及强大的电子侦察功能，吸引外界高度关注。公开资料显示，无侦7采用5型连接翼气动布局，是该种气动布局全球首次投入工程使用。机载基本系统则以3代战斗机高可靠多鱼度系统为基础，目前已在全疆域使用中，展现良好的环境适应性。是全世界第2款可以自由跨越民航航线飞行的无人机。此外，作为一款具备隐身能力的高空长航时无人机，无侦7能在复杂的电磁环境中执行长时间侦察任务，提供持续的情报支持。无侦7的出现，使中国空军在远距离侦察和战场态势感知方面迈上新台阶。无侦7它主要有3大特性，第一个无人。肯定没有人员的伤亡，不用考虑人员的生存问题另外，它可能飞得很高，生存率可能就要高。第3点就是它可能飞的时间很长。它一次执行任务可能飞10几个小时，甚至1天。它无论搁到体系作战，还是说在台海周边长时间的巡航，甚至于单打独斗的巡航，这个它的价值都是有人机无法替代的。自2021年起，无侦7全面投入实战化训练，随后多次出现在解放军绕台岛巡航以及各类演训任务中。去年8月，台空军公布台海周边空域活动示意图，6架次解放军军机中，2架次越过所谓海峡中线及其延伸线。包括1架次 BZK-005 无人机以及1架次无侦7无人侦察机进入台湾西南空域。今年3月，日本防卫省炒作称，发现中国军方1架无侦7无人侦察机在日本海飞行，日本航空自卫队战机紧急升空应对。
现代战争打的是体系，而新质作战力量是体系能力的重要增长极。在新时代练兵备战中，空军无人机部队深度融入实战化训练体系，充分展现了空军在运用先进作战手段、加快提升体系作战能力方面取得明显进展。去年8月，深圳卫视曾探访空军航空兵某团无人机大队，对话最美新时代革命军人李阳。他还有另一个身份，就是攻击2型无人机飞行员。我们探访空军首支察打一体无人机部队，作为在中国航展上惊艳亮相的攻击2无人机，正是该部队的现役装备。攻击2无人机是中国自行研制的一款中高空长航时察打一体无人机系统。在建国70周年阅兵典礼上，攻击2无人机首次公开亮相。身为全军首支察打一体无人机部队的一员，李阳经历了换装、改装、融入体系、任务淬炼、挖潜拓能等重重考验，牵头创新10多套战法，出色完成50余次重大任务。他曾在笔记本里写道：“回首团里的改装经历，我们有一种身处强军浪潮的推背感。”无人机作为这个新质作战力量，无论是从发展上还是在实战应用上，作用是体现的是越来越明显。无人机这个从这个单一的一个作战单元到小体系协同作战，再到联合作战，是一个循序渐进的一个过程。我们需要在这个过程中逐渐的去主动的跟其他的这个军兵种联合。中秋节当天，美海军一架 P-8A 反潜巡逻机过航台湾海峡，并公开炒作。解放军东部战区对美机过航行动跟监警戒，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和地区和平稳定。就在同一天，美国拜登政府宣布了任内第16笔对台军售案，金额约2.28亿美元。9月17号，美海军一架 P-8A 反潜巡逻机过航台海，并公开炒作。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战机对美机过航行动跟监警戒，依法依规处置。东部战区发言人李希海军大校表示，战区部队时刻保持高度戒备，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和地区和平稳定。深圳卫视注意到，这是美军 P-8A 反潜巡逻机时隔5个月再次过航台海，并公开炒作。上一次是在今年4月。除了反潜 ，P-8A 还有一定的电子战能力。美军也正在演练让 P-8A 当小型轰炸机来用。因此，未来该款机型将具备察打一体能力，即发现目标、摧毁目标。自2013年部署至西太以来 ，P-8A 在中国沿海地区进行抵近侦察极为常见，占美军战机总侦察架次的2/3。但穿越台湾海峡是自2021年以来的动作，美方则会选择一些关键时间点对过航行动进行公开炒作。9月17号是中秋节，对两岸同胞而言，这一天是十分重要的传统节日。解放军东部战区当天上午发布2分半钟的短视频《守护美》，首次采用繁体中文和英文双语字幕，罕见公开了近年来过航台湾海峡外国舰船的侦监画面。从视频中可以明显看出，来自美国、荷兰、加拿大、澳大利亚、德国的外国舰船，无论大小新旧，行动尽在解放军掌握之中。海峡浅浅，润泽着血浓于水的根脉，魑魅汹汹，割不断连接母体的包衣。中国人民解放军永远是捍卫祖国统一、守护两岸福祉的坚定力量。观察认为，短视频将维护两岸和平、阻碍两岸团圆的外部势力直指为魑魅汹汹。结合两岸同心域外的事实，希望台湾方面分清敌我的劝诫和对历史照进现实的期盼，不言自明。东部战区选择在中秋佳节之际披露全程跟监有关画面，充分展示面对干涉台湾问题的跳梁小丑，解放军完全有信心、有实力守护台海和平，守护家国统一。外界同时注意到，美军 P-8A 此次过航台海并公开炒作，还正值拜登政府宣布任内第16轮对台军售案之际。美国五角大楼国防安全合作局16号表示，美国国务院已经批准售台战机所需的备用零件与技术支持案，金额约2.28亿美元，等待国会审批通过，最早于下月生效。深圳卫视查阅美方声明发现，这项拟议的军售项目主要包含战机装备的零件和维修服务。美方称，此次出售的零件源自美国军事库存，不需要另外找国防承包商生产。相信本轮军售将有助于维护台空军各型战机装备，强化台湾现有海上和防空能力，提高应对当前和未来威胁的能力。观察认为，美方虽然未在声明中点名，但矛头显然直指中国大陆。美空军部长肯德尔更是在16号的一场会议中公开炒作称，
中国是印太地区所谓日益增长的威胁。他还渲染说，中国大陆正在为封锁台湾而进行更大规模、更复杂的演习。对于美方的最新军售动作，赖清德当局忙不迭表示感谢，但岛内舆论反应却十分冷漠。台湾早前向美国采购的66架 F-16V 案却被曝遭到反复拖延，最初预定2023年首批交机，但首架战机却被延至今年第3季度才出厂。最新消息指，这一进度如今再次延宕。据悉，这项战机军售案，台湾方面已支付美军1200亿元新台币，折合人民币267亿元，约占总经费的一半，但尚未看到首架机。美方依约需在2026年底全数交机完毕，时间所剩无几，能否成功交付，台军方官员坦言，没人能说得准。此外，明年要付的预算452亿元新台币仍需照付，1毛都不能少。岛内舆论认为，美方接二连三对台售武，只是把台湾当成钱袋子而已。台湾地区前民代郭正亮直言，赖清德前不久还打算豪掷2840亿元新台币，折合人民币约630亿元，筹建7艘潜艇。台湾潜艇自造技术仍不成熟，却急于推进相关项目，只能理解成美国是幕后的主要推手，希望让钞票落袋为安。美国要赶快确定你的订单，钱先入袋，就是这个意思啦。我讲话比较文雅啊，就是14年之后那个东西做出来啊，也过期了。值得注意的是，就在拜登政府宣布最新军售案前夕，美国国防部督察长11号发布的一份报告指出，台湾去年12月收到的美国依总统拨款权提供的军事援助物资无法使用。美国在台协会官员称，这让台湾高层官员感觉美方像在清理不需要的库存。报告揭露，270万发子弹为1983年产，已经过期，超过3500组防弹板和背心受潮发霉。台湾退役将领帅化明气愤表示，这不是个案。过去美国就经常对台湾出售垃圾品质的武器。我对金门的弹药库非常清楚啊，80%都是过期的，好惨，打出去就是不报的。所以你现在美国拿这个来搪塞我们，而且你们卖给我们都是 T model 台湾 model。Well, what is the Taiwan model? Well, seem like a garbage. 新加坡资深学者马凯硕日前在台北参加一场活动时就明确表示，台当局不应以美谋独，这一点不会随着美国大选的结果而改变。近日，特朗普公然表态称要台湾支付保护费，在岛内引起轩然大波。特朗普政府时期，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克拉夫特近日窜台期间，在台北阐述特朗普的观点，公开宣称台湾需要更多反舰导弹、地面机动防空系统、智能地雷、对空火炮、机动巡航导弹发射器和无人侦察系统，并增强防御弹道导弹、巡航导弹和无人机袭击的能力。还需要更多先发制人的打击系统以及反击能力等，并列出了一份长长的保护费明细清单。马凯硕指出，特朗普是乐于交易的生意人，甚至愿意用任何条件交易。如果他重返白宫，台湾随时可以被牺牲。 You're going to be a pawn. Pawns often get sacrificed. If it thinks it will be good for him, Taiwan will be easily sacrificed.In a deal. 马凯硕警告，不论美国大选结果如何，台独在任何时期都是危险的。That would be dangerous under any circumstances, but it would be especially dangerous at a moment like this. Because if you walk into a room full of gas and you light a spark, you get a major explosion. So people who are pushing for independence.Have to understand the dangers. 所谓的以台制华的这样一个战略取向，这样一个战略选择，恐怕并不会改变。那么可能改变的是他所运用的一些方式、渠道啊，或者说策略。美国会不断的去炒高所谓的台海的这样一个紧张程度，或者说是不断的纠集盟友去进一步的去干涉中国的内政，去介入到台湾问题之中，那么这样一个动作会越来越大。印度第2艘国产战略核潜艇密迪者号日前正式入列，距离首舰服役仅过去5年，显示印度海军建设正在加速。外界认为，印度武器仍是万国造，且技术水平距离国际水准仍有较大差距，但这已经足够让印度海军在印度洋地区形成战略威慑。来看报道。8月29号，印度歼敌者级弹道导弹核潜艇的2号艇密迪者号，在国防部长辛格的见证下，在维沙卡帕特南正式服役。辛格在讲话中表示，密迪者号的服役是印度的一项重大成就，其主要系统和设备都是由印度本国科学家和海军人员设计、制造和集成。
根据印度国防部的说法，由于相关国产技术进步，密迪者号比首艘国产核潜艇歼敌者号明显更先进。根据公开数据，密迪者号长111.6米，宽11米，吃水9.5米，排水量约为6000吨，由一台83兆瓦的压水反应堆驱动，水下最高速度可达24节。作为战略核潜艇的核心武器，密迪者号可以携带射程750公里的 K-15近程潜射弹道导弹和射程3500公里的 K-4潜射弹道导弹。印度消息人士表示，密迪者号2017年下水，此后进行了广泛的海上测试。虽然密迪者号的尺寸、长度和排水量与歼敌者号相同，但它可以携带更多的 K-15导弹。新潜艇能力更强、更高效、更隐蔽。从目前社交媒体上流传的照片看，密迪者号并没有特别明显的龟背结构。有分析认为，密迪者号的外表面相对流畅，与它配备的 K-15潜射导弹尺寸较小有关。2号艇密迪者号在建造时间上只是比首艇歼敌者号晚5年。以印度的技术实力5年时间是不会有多少技术进步的。当然了，要说密迪者号完全没有升级也不客观，在建造工艺上，相比于首艇歼敌者号还是有一定进步，艇载指挥系统、电子设备也有了一定提升。但是就整体性能而言，密迪者号与歼敌者号没有大的差别。鉴于核潜艇的强大威慑力，印度海军为此已经努力了数十年。早在1987年，印度海军就从苏联租借了一艘装备巡航导弹和鱼雷的攻击核潜艇。上世纪90年代末，为期10年的租赁协议到期后，这艘潜艇被归还给俄罗斯。不甘心的印度海军又于2012年至2021年向俄罗斯租借了一艘更先进的阿库拉级攻击核潜艇，以获得操作核潜艇的经验。在获取实操经验的同时，印度海军国产核潜艇研制项目也在30多年前就同步展开。不同于大部分拥有核潜艇的国家先发展攻击核潜艇，再在其基础上改建战略核潜艇的做法，印度海军的国产核潜艇项目一开始就直接瞄着能从水下发射核导弹的战略核潜艇。印度舆论解释说，作为事实上的有核国家，印度大力建造的3位一体核威慑体系中，海基核能力最为薄弱。据介绍，在印度国防研究与发展组织连同印度全国相关企业的努力，以及来自俄罗斯的技术援助下，印度首艘国产核潜艇歼敌者号于2009年下水，并于2016年加入印度海军服役。印度媒体此前披露，歼敌者号于2018年进行了首次威慑巡逻，标志着印度真正意义上的3位一体核威慑体系正式成型。在3位一体核力量体系中，海基核力量是生存能力最强的，隐蔽性是陆基和空基核力量无法相比的。所以海基核力量是被公认的最出色的核威慑力量。如果印度海军拥有数量可观的核潜艇，那么将会大大提高印度在印度洋的军事实力和威慑能力。但一直以来，印度军队的武器装备供给严重依赖外援，号称万国武装。歼敌者号曾在试航过程中发生严重事故，推进舱受损，涌入大量海水，导致该潜艇一直处于瘫痪状态，最终只能求助俄罗斯，花了10个月的时间才将潜艇修好。而且，当前印度只解决了海基核威慑有没有的问题，印度国产战略核潜艇总体性能与当今主要海军强国的同类装备相比，无论吨位、载弹量还是静音性能，差距都比较明显。尤其是战略核潜艇的核心战力在于携带的潜射弹道导弹。印度核潜艇携带的 K-15导弹射程在各国现役潜射弹道导弹中倒数第1，缺乏实际作战价值。即便射程更远的 K-4潜射导弹，单艇携带的数量也远远不足。例如，美国俄亥俄级可以携带24枚3x2潜射洲际导弹，俄罗斯现役战略核潜艇携带的洲际导弹数量也在12到16枚。相比之下，印度核潜艇只能搭载4枚 K-4，差距非常大。就印度现在的歼敌者战略核潜艇整体水平还赶不上美国半个多世纪前就问世的第1代战略核潜艇华盛顿级。所以印度在核潜艇技术方面现在只是刚刚上山。但另一方面，密迪者号的服役展示了印度海军的意图，称霸印度洋雄心。甚至随着印度的东进战略，印度核潜艇的影响可能远及亚太地区。有报道指，第3艘歼敌者级核潜艇驱敌者号于2021年11月悄悄下水，可能在2025年服役，它的排水量增加到7700吨。同时，印度还在发展第4艘战略核潜艇，但相关计划的细节外界了解的很少。在发展战略核潜艇的同时，印度也在推进国产攻击核潜艇的研制。2015年2月，印度内阁安全委员会批准建造6艘国产攻击核潜艇，由印度海军自行设计，首艇计划2032年服役。
印度已经定下了建造12艘核潜艇的宏伟计划，其中战略核潜艇与攻击核潜艇的建造数量都在6艘。这还只是印度目前的计划，未来还有可能继续加码。但整体制造业的拉胯，却对印度发展核潜艇形成了巨大制约。乌克兰目前在乌东及库尔斯克处于两线作战的困境。为了扭转战场的不利形势，乌总统泽连斯基一直要求盟友允许乌克兰使用西方导弹，以攻击俄罗斯境内的纵深地区。但美国和英国对此发生分歧，英国可能单独松绑乌使用英国远程武器，而美国反对。俄罗斯则宣布扩军至150万人。俄罗斯国防部16号发布消息说，俄军收复了库尔斯克州乌斯片诺夫卡和博尔基居民点。此外，过去一天，俄军在该州比亚霍沃等5个居民点方向击退乌军的5次进攻。乌克兰军队上月攻入俄库尔斯克州后，一度打乱战场形势，但俄军对乌东地区的攻势并未停歇。俄军正在进逼乌克兰东部重镇波克罗夫斯克，也就是俄罗斯所称的红军城。这一地区是乌东枢纽，多条铁路和公路线交汇于此。拿下该地将给俄军在顿巴斯地区带来巨大战略优势，乌军则将失去补给。美国舆论形容乌军面临的挑战令人生畏。上月以来，在俄军猛烈的攻势下，乌军战线几乎每天倒退超过1.6公里。目前，该地南部的乌军阵地已经全部暴露在俄军的威胁之下。有乌克兰国内舆论认为，泽连斯基调动部队越境攻击俄罗斯本土，是导致波克罗夫斯克防守不足的主要原因之一。当地一些重要据点已经被放弃，乌军当前必须做出选择：要么撤回库尔斯克方面的军队，这样有利于稳住战线，但等于对外承认库尔斯克攻势是彻底的资源浪费，会影响士气；要么就是维持现状，但这会导致乌克兰军队可能在2025年面临灾难性的后果。乌克兰这方面已经从某种程度上突入到俄罗斯的境内，那么另一方面，自己的东部地区其实也面临着俄罗斯的强大的压力，所以这种僵持的局面，首先可能会一直持续到今年年底。为了扭转战场的不利形势，泽连斯基一直催促北约允许乌克兰使用西方导弹，包括美国陆军战术导弹系统和英国的风暴之影巡航导弹，打击俄罗斯境内的纵深地区，来迫使俄罗斯加强国内防御。此前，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英国外长拉米于9月12号访问乌克兰，承诺紧急考虑乌方的要求，并允诺向乌克兰提供15亿美元的新援助。13号，英国首相斯塔默与美国总统拜登就此事进行讨论，但没有达成一致。英国方面表示，将在此后的联合国大会期间再次举行美英首脑会谈，继续讨论。但一些英国政客们坐不住了。英国前首相约翰逊和另外5名英国前国防大臣敦促首相斯塔默，即便没有美国的支持，英国政府也应允许乌克兰使用远程导弹打击俄罗斯纵深目标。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发言人科比13号表示，拜登对乌克兰武器使用范围进行限制的政策没有改变。实际上，俄乌冲突爆发至今，美英基本保持一致，但在是否允许乌克兰使用远程导弹的问题上，两国出现了少有的分歧。英方认为应允许乌克兰具备攻击俄罗斯境内军用机场的能力，但美国则担心北约被卷入直接冲突。英国其实紧邻着欧洲大陆，那么其实传统的来讲，它在欧洲有自己的这个利益，那么和俄罗斯的从2战以来的一些关系上也是一直比较紧张的，它的意识形态呀，其实是要先于它的整个这个国家利益来考虑的。据内部人士透露，由于英国风暴鹰营导弹的部分零件是美国军火商制造的，因此使用这些导弹需要获得美国的批准。13号的美英首脑会谈联合公报没有提及这一点，但有白宫匿名官员透露，拜登很可能会同意斯塔默的要求。分析认为，目前拜登最在意的是民主党候选人哈里斯的选情，因此需要更多时间来评估舆论影响。那么在乌克兰这样的问题上，那么采取保守的但适当的给俄罗斯的一些压力，这样的措施其实对两党的候选人都是一个有效的这样一个选择。目前美国和英国都有长程导弹运送至乌克兰，包括英国制造的风暴鹰营导弹，射程约为250公里，以及美国陆军战术导弹系统的远程版本，射程超过300公里。美国军事智库战争研究所近日发布的报告称，俄境内的200多个已知军事和准军事目标都在美国陆军战术导弹系统的射程范围之内，但这2款武器目前都被禁止用于攻击俄罗斯境内目标。英国皇家联合军种国防研究所分析称，风暴鹰营的成本高昂，且这种导弹通常与几个美国制造的军事系统一起使用。如果只放宽一项，对于乌克兰在俄境内的战术影响有限，局势升级的风险可能超过军事利益。值得一提的是，在北约的远程导弹运送至乌克兰后，美国情报称，至少16个位于这些导弹射程内的俄空军基地已经将飞机部署到了射程之外的基地。俄方对于美西方解除武器限制态度强硬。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
科夫16号表示，近期对是否允许乌克兰使用西方武器打击俄罗斯领土的讨论，只是美国在将自身介入乌克兰冲突正式化。他还说，美国专家和军人早在未获得所谓授权的情况下介入乌克兰冲突。俄罗斯总统普京12号曾对此发出最强硬警告。他说，取消对乌使用西方武器的限制将大大改变冲突本质，意味着美国及其盟友直接卷入与俄冲突。普京承诺将做出适当的回应，但没有说明具体的措施。实际上，俄方也正为战事进一步升级以及长期化做准备。普京16号签署总统令，将俄罗斯武装力量的编制人数增加至238.9万人，其中150万人是军事人员。总统令还责成俄罗斯政府通过联邦预算向国防部拨款。俄方上次扩军是去年底，这次比上次增加了18万军人编制。在扩军的同时，俄罗斯还对军区进行了调整。普京今年2月曾签署总统令，设立列宁格勒军区和莫斯科军区，替换原来的西部军区。这被视为对北约东扩的回应，以及抵御乌克兰方向的威胁。俄罗斯也在考虑到美国大选的这样情况，整个这个西方国内政治的一种变化，所以俄罗斯也不想太大的去刺激这样的一种美西方那种国内的政治因素，所以我们看到普京其实做事，包括他的外交部多次做出这样的声明但实际上我觉得更多的是一种回应或者一种这个威慑吧。那么我觉得这个美西方政府其实对此也是比较明了的。对于英国首相斯塔默与美国总统拜登商讨向乌克兰提供远程打击武器，最终却无果而终这件事情，您作何解读呢？我认为准确的说法应该是，英国首相斯塔默劝说拜登联手向乌克兰提供远程打击武器，最终拜登不仅没有同意，反而让英国打消了这样的念头。拜登之所以这样做，首先是因为其政治性格所决定了的，包括拜登以及围绕着他身边的那些老政客们，都因为长期从政而形成了这样一种共同的政治性格，也就是喜欢玩阴的，或者说是喜欢进行深谋远虑的长远战略布局，但又极度厌恶风险，尤其是害怕破局、害怕战争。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年来，拜登政府在东海、南海、台海以及中东局势上玩的都是同样的套路。这一次，由于面对的对手是拥有足可以毁灭整个地球的核武器的俄罗斯，拜登就更加不敢造次了。其实我认为，假如拜登真的仅仅是想让乌克兰尽快赢得战争，或者说是尽快夺回被占领土，那向乌克兰提供精神远程打击武器就是一个必然的选择。然而拜登最终并没有这样做，这也就再度证明了美国最终的战略目标仍然是利用这场战事来消耗俄罗斯，甚至像普京总统本人所说的那样，想要拖垮俄罗斯。而对于拜登政府来说，要达到这样一个战略目标，最为有效的方法就是在援助乌克兰武器上采取温水煮青蛙式的逐步升级做法，而不是一步到位。这样做既可以不断地提高俄罗斯对于西方援乌武器的耐受性，又不至于激怒俄罗斯掀翻桌子跟西方直接开战，尤其是打一场核战争。除此之外，我认为拜登这样做还有着眼于美国国内政局的考量，也就是不想在当前民主党选战形势处于优势的情况下影响了哈里斯的选情。因为特朗普一直认为援助乌克兰会导致战争升级，给美国带来风险。假如因为援助乌克兰远程打击武器而让特朗普的预言成真，那就有可能会逆转哈里斯的选情。那拜登政府拒绝向乌克兰提供远程打击武器，对接下来的俄乌冲突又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我在前面反复讲到了，拜登政府的最终目的是要利用俄乌之间的这场战事，来最终缓慢地消耗俄罗斯，甚至是拖垮俄罗斯。那么这也就意味着，第一，拜登政府不会让乌克兰利用西方武器来快速地赢得胜利；第二，拜登政府也绝对不会让乌克兰失败，假如失败了，那美国的阴谋就无法得逞；第三，拜登政府会通过军援的方式让乌克兰在战场上逐步占据优势。明白了这一点，我们就可以推断出，拜登政府拒绝向乌克兰提供远程打击武器，实际上也就说明，美方不仅认为当前乌克兰在战场上
并没有处于劣势，更没有出现崩盘式的现象，而且战场态势是在按照美方所设计的方向和进程在走。换句话说，美方认为一切尽在掌握当中，它完全符合消耗战的特征。同时，拜登政府拒绝向乌克兰援助远程打击武器，也从另外一个侧面证明，美方已经向乌克兰下达了一个新的指令，那就是要让乌克兰稍安勿躁，将这场消耗俄罗斯的战争继续拖下去。那么这也就意味着，为了完成美国消耗甚至是拖垮俄罗斯的战略目标，乌克兰还将会继续付出巨大的牺牲，尤其是要被消耗掉更多乌克兰年轻人的生命。而对于乌克兰，尤其是泽连斯基总统来说，他们最想消耗的只是西方援助的武器，而不是乌克兰年轻人的生命。因此可以预料，在这种情况下，乌克兰对美国的不满和怨恨将会进一步加深。只不过由于人在矮檐下不得不低头，为了继续得到美国的武器，乌克兰只会敢怒不敢言。当然了，为了稍微缓解乌克兰的怨气，美欧也有可能会进一步加大常规武器的援助力度。除此之外，不排除美英两国最终会玩一场一个唱红脸一个唱白脸的游戏，也就是由英国来向乌克兰提供远程打击武器，而美国按兵不动。这样做既可以达到用英国提供的远程武器去打击俄罗斯的目的，又不至于让俄罗斯彻底掀桌子。同时，美国还可以为英国的行为作证与保驾护航。普京总统曾经放出狠话称，如果美国和北约国家允许乌克兰使用他们的远程导弹打击俄罗斯境内目标，将被视为俄罗斯与北约的战争。那对此您又怎么看？我认为，普京总统之所以对西方国家发出强硬的警告，这背后有着深层次的原因和顾虑。大家知道，由于北约在背后大力援助，俄罗斯面对乌克兰的时候，在武器性能方面已经不具备优势，尤其是在精确制导武器方面更是如此。在这种情况下，俄罗斯之所以还能够将这场消耗战继续打下去，它的底气主要来自于这么4个方面：一是综合国力，尤其是经济总量要远远超过乌克兰；二是人口基数，尤其是军事人员的数量要数倍于乌克兰；三是常规火药，尤其火炮的数量是乌克兰的至少3至5倍。这3个因素是俄罗斯经得起消耗也不怕消耗的主要原因。第四，这是因为俄罗斯的国土面积广大，尤其是从西到东的国土距离非常宽广，这就让俄罗斯具备了难得的战略纵深优势。这一战略纵深优势使得俄罗斯可以轻松地打击乌克兰的全境，而乌克兰则对俄罗斯东部，尤其是西伯利亚地区鞭长莫及。所以我们看到，最近一段时间，为了躲避乌克兰无人机以及英国援助的风暴阴影巡航导弹和美国援助的海马斯火箭炮的袭击，俄罗斯已经将90%的飞机从靠近俄乌边境的机场转移到了乌克兰无人机、风暴阴影和海马斯够不着的地方。但是，假如西方再向乌克兰提供远程精确打击武器，那也就意味着俄罗斯拥有的最为重要的国土战略纵深优势将不复存在，俄军所有的机场和中远程导弹设施都将处于乌军的威慑之下。这就是普京总统认为，西方向乌克兰提供远程精确制导武器，将会改变这场战争本质，以及是属于战争升级行为的原因。值得注意的是，俄罗斯在向北约画出新的红线的时候，并没有像过去那样搬出俄罗斯的超级大杀器，也就是核威慑，反而是刻意避开了核威慑，说俄罗斯将会使用除核武器以外的一切手段来进行报复。而在此前，当乌军攻入库尔斯克的时候，俄罗斯也没有将其定性为侵略，而是仅仅定性为恐怖袭击，以避免不得不依法对乌克兰使用核武器的尴尬。我们暂时还不知道，这究竟是因为俄方终于意识到了核战争打不得，核武器用不得，还是因为核威慑的边际效应已经递减了。这对于人类安全来说当然是一件好事情，但是对于俄罗斯来说，这意味着未来俄罗斯
将不得不以常规武器可通过常规战争继续跟乌克兰消耗下去。日本海上自卫队即将进行成立以来最大规模的组织编制调整，废除原先的88舰队编制，取消番号中存在60多年的护卫2字，而改组为规模更大的以所谓直升机准航母为核心的3大战斗群，引发外界关注。近年来，日本大力发展进攻性军力，千方百计突破和平宪法框架，一系列危险动向将对地区局势产生何种影响？来看分析。9月初，日本防卫省宣布了一项涉及日本海上力量组织结构全盘调整的重大改革计划。自上世纪60年代以来，日本海上自卫队一直由护卫舰队执行负责布设水雷和反水雷任务扫海队2大部门组成，而新的改革方案将实施水上舰队制，原有的部队番号将陆续停止使用。目前，日本海自的大部分现代化主战舰艇集中在护卫舰队，其中包括4个护卫队群和5支护卫队，沿袭88舰队的编制传统。每个护卫队群配备1艘日向级或出云级直升机驱逐舰、5艘通用驱逐舰和2艘宙斯盾驱逐舰，以及8架舰载直升机。每个护卫队群通常设置2个护卫队，是这次改革的重点。日本防卫省发言人表示，预计全部工作将在2026年3月完成。除此之外，还有地方配备护卫队，是由老式通用驱逐舰和导弹护卫舰组成的导弹艇队和扫雷队。本次改组后将取消番号，并编入新的水上舰队。重组后的水上舰队将下设3个水面战斗群、1个水陆两栖和水雷战队，以及1个巡逻警戒群。其中3个水面战斗群作为一线作战单位，每个群所属的舰艇数量比以往的护卫队群有所增加，以实现更高的轮换效率。在紧急的情况下，3个水面战斗群还将协同行动，两栖攻击和扫雷作战群则整合了现有的两栖攻击舰和运输舰，巡逻防御群主要用于执行监视任务。外界还注意到，根据日本2022年防卫建设计划，未来10年内海自将新增1个水面舰艇战斗群，这意味着日本海自的舰队规模有可能比目前扩充20%。此外，梳理这次的重组计划不难发现，由原来的4个护卫队群整编为3个水面战斗群后，编内将多出1艘直升机航母。据悉，它将被编入两栖攻击和扫雷作战群。从番号上来看，日本海上自卫队此次大整编后，在编制表上存在了63年的护卫2字将被废除。这意味着海自重塑舰队以增强进攻属性为首要目的，是对和平宪法的突破。实际上，重组后的3大水面舰队均以1艘直升机航母为核心，配备宙斯盾舰等，这明显是参照了美国海军的航母战斗群理念，以便于美军的协同配合，同时提升远洋作战能力。目前，日本海自出云号和加贺号2艘2万吨级的直升机驱逐舰已初步完成轻型航母化改造，并开始进行 F-35B 战斗机的垂直起降试验。未来，这2艘轻型航母将分别作为2个水面作战群的旗舰，各自搭载至少10架 F-35B 战斗机，搭建起具备较强攻击能力的轻型航母编队，遂行进攻性制空、制海或夺岛任务，甚至可以在美军航母执行其他任务时填补其在亚太地区的力量缺口。日本2025年度的防务预算已经突破8万亿日元，创历史的话呢新高。钱是日本这次大调整的一个杠杆，变化最大的是日本海上自卫队。这样一来以后的话呢，就是日本的整个海上自卫队结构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它突破了原来的专守防卫这种原则，是吧？开始的话呢，向进攻这个方向发展，它要和美国的这个作战机制接轨，这样的话呢，使美日联合作战的话呢，上了一个新台阶。实际上，出云和加贺号的官方型号名称为直升机护卫舰。今年3月，加贺号的舰首部分从梯形改为长方形，还对一部分甲板做了耐热化处理，以应对战机降落时的高温。改造完成后，它将突破原先只能搭载直升机的限制，可以搭载可垂直起降的 F-35B。据海自透露，美国将配合加贺号的升级验证，测试 F-35B 从舰上短距离起飞和垂直降落。加贺号计划9月17号从广岛县海自无基地出发，于10月5号至11月18号期间在加利福尼亚圣迭戈近海参与测试。2021年，出云号已经在日本境内基地接受了驻日美军的 F-35B 测试。根据2023年版防卫白皮书，日本总共将为海上自卫队和航空自卫队采购147架 F-35系列战斗机，以打造除美军外最大的 F-35战斗机队。日本爱知县小木南的三菱工厂还设有1条 F-35总装生产线。
值得一提的是，日本政府2022年制定了5年将防卫费翻一番的计划，这意味着到2027年前，日本防卫费的年均增幅将达到20%，属于世界范围内罕见。这也体现在日本海自2025年预算申请上。消息指，日本计划中2艘搭载宙斯盾系统的舰艇获得了5.65亿美元拨款，有望于2027年至2028年间完成建造。预算中的其他重点项目还包括斥21.7亿美元购买3艘护卫舰，用8.04亿美元购买1艘新型潜艇，并为在南部岛屿部署陆基移动式雷达的计划提供约1亿美元。日本将海上兵力整合突破专守防卫，背后的美国因素不容忽视。实际上，宙斯盾和移动式雷达等设备都将向美国军火商采购。近年来，美国持续松绑，纵容日本军事野心。2022年底，在美国的默许和支持下，日本政府出台了新版《国家安全保障战略》等3份安保文件，明确要让日本自卫队拥有打击敌方导弹基地的所谓反击能力。这也意味着日本在美日同盟中的地位获得极大改变，由美主日从向相互联动转变。今年7月末举行的美日2+2会谈还明确，美方将重组驻日美军，设立新的统合军司令部，这是指挥系统的重大改革，被美国智库认为标志着美日转变为真正的军事同盟。近几年，虽然美国在加速推进其印太部署，但是在兵力上显得有些力不从心。近段时间，为应付加沙危机，美国在太平洋地区还出现了航母空窗期，所以美国迫切希望依托日本自卫队的力量填补空白。美日双方走得这么近，它实际各有战略所求的。日本跟美国原来的关系呢，它是一种仰视，那么现在呢，逐渐发展的话呢，要变成平视，也就是更多的强调的话呢是合作关系。当美日的关系走得越来越近以后，你会发现，在整个的印太地区，它是一个不稳定的因素。当这个不稳定因素在不断上升的情况下，应该说对地区的稳定、对地区的和平，它是有破坏作用的。近年来，美国在亚太地区推行所谓印太战略，拉拢地区国家搞小圈子，日本充当其马前卒。有消息称，美日印澳4国即将于本周6在美国举行的4方安全对话领导人会议期间，宣布启动在印太展开联合巡逻的计划。据悉，相关巡逻将由4个国家的海警部门组成，初期由美国海岸警卫队提供船只，日本、印度和澳大利亚海警将搭乘美国海警船，其后再轮流，以加强互相操作能力。观察认为，4方安全对话机制在过去几年中进展不明显，在目前美国和日本即将进行政府换届的态势下，突然加强政治宣示，象征性更浓。美方实际上更多利用这一机制作为测试盟友忠诚度的检测器。美日印澳在印太地区所构建的，这种4边机制，应该说它是针对中国的4边遏制机制。在这里来讲，美国呢，它要整个战略制定。要服从于大国竞争这个战略，但是美国单独应对大国这种战略来讲，它明显感到力量不足。第二的话呢，他要看到其他的几个国家跟中国在一些问题上呢是有矛盾有分歧的，所以美国要利用这种矛盾和分歧，把这几个国家拉到自己身边，这样来共同的来对付中国。日本防卫省宣布将废除现在海上自卫队的编制，建立新的水上舰队。那这意味着什么呢？为什么要进行改组？童宁你好，日本海上自卫队的改组是一次非常重大的改革，意味着今后呢转守为攻，成为一支攻防兼备的海军力量。暗中呢突破了和平宪法对日本军事力量的限制。海上自卫队的改组包括3个方面：一是指挥体系的变革，建立集中指挥体系。以往的护卫舰队和扫海舰队将整合成新的水上舰队。护卫舰队呢属于海上自卫队管辖，而扫海舰队则属于地方管辖。现在呢整合在一起，增强了军力，统一了指挥系统，相当于海军司令部。二是海上自卫队军力加强，重组后的3个水上舰队不仅呢攻防兼备，而且舰艇数量都有所增加。每个水上舰队不仅包括驱逐舰，还包括潜艇、新兴的作战力量等等，能更有效地执行轮换、训练以及维护等任务。3是海上自卫队呢具有更明显的进攻性，性质发生了变化。就像日本的防务官员所说，这次重组行动将会让原本的舰队护航部队转型为水面舰艇部队。护航部队呢是以防守为主，而舰艇部队则是攻防兼备，以攻为主。
日本海上自卫队实行重大的改组，主要呢有2个方面的原因：一是日本呢一直想成为亚洲军事强国，要对军事力量日渐增强的中国进行平衡和制约；第二呢是美日军事同盟关系不断深化，美国呢要借日本的军力来构建所谓印太战略体系，而日本呢要利用美国放手的机会向军事正常化迈进，并且呢时不时的突破和平宪法的约束，最终呢要成为一个军事行动上不受限制的国家。日本加强军事力量的后果是挑起了亚太地区的军备竞赛，给亚太地区带来更大的安全威胁和经济威胁。日本试图介入台海和南海问题，对中国的安全呢同样带来威胁。美日澳英4国将在所谓印太地区举行首次联合巡逻，监控该海域的船只矛头是指向谁？对亚太安全有什么影响呢？4国联合巡逻的目的是什么呢？他们的公开说法呢是要打击中国渔船的非法捕鱼行为，这呢显然是污蔑，找个借口。真实的目的呢，恐怕是要在西太平洋区域，从日本到澳大利亚再到印度一线，来形成对中国的围堵。同时呢，可以干预东海、台海、南海事务，阻止中国影响力向南海岛国延伸。我觉得呀，4国海警联合巡逻架势是很大，但是不可能有什么效果，更多的呢是为了制造舆论。而值得关注的倒是美日澳印4国峰会，据说呢将涵盖卫生安全、自然灾害应对、海事安全、高质量基础设施、关键和新兴技术、气候和清洁能源以及网络安全等议题。拜登呢要在下台前通过4方会谈把相关合作的内容给固定下来，即便下一任美国总统修正，也是麻烦多多。而4国峰会之后呢，可能将举行首次4国工商部长会议，将在工商经贸领域加强合作，设法排斥中国在世界经济体系中的重要性。过去4年呀，美国通过美日澳英4方会谈机制和澳英美3边安全伙伴关系，强化对中国的遏制，并且呢加大对台海和南海的干扰力度，危害中国的核心利益。不排除呢即将举行的4国峰会对进一步遏制中国提出新的线索和计划。当然呢，他们的目的能否达到，有没有实现的条件，则是另当别论。